Maid SS 中心 Star 是一个全年无休对抗网络犯罪的组织，赤羽所长的仔 Sky 作为 Star 的一份子，亦都曾经同网络黑客战斗过。可爱性感的 CG 生命体女仆机器人 Maid 勇敢接受了网络黑客 Cyber Monster 的挑战，他们的热战在网络空间上面拉开了序幕了。